如果问我人类会不会毁灭，我的答案很简单，只要大家都不生小孩，人类就毁灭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大家都不生小孩，那很快就毁灭了，你不用什么天灾人祸。那我现在请问你，现在的人能不能生小孩？我告诉你，这是科学，男人的精子越来越少，男人的精子一年比一年少。为什么？有个按键在这里，电脑的按键，咔咔咔咔咔咔，精子就没有了，咔咔咔咔咔，精子又没有了，想生也生不出来呀。女人呢，女人流产的比例很大，不孕症很高，为什么？中国人最懂，全身最容易生病的就是肚脐眼。你看我们小孩子出生，二话不说，肚兜兜起来，他身体就好了。现在穿衣服全身都包起来，肚脐眼露出来。然后伤风感冒不正流产通通来了。男人没有精子，女人不孕，人类毁灭，这非常简单的道理。生生不息就是一代一代要传下去，你只要失传你就没了。